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表达您的看法和意见。好，来欢迎今天的三位来宾。首先是政大国发所助理教授王安雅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另外，淡江大学战略所副教授林颖佑老师，何荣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军情与航空网站主编施孝伟孝伟兄，主持人好，大家好。好，今天首先我们带观众朋友来看的就是中共的20届四中全会啊，马上就要召开。在召开前夕，也看到最近这2天一个大新闻，中国大陆的国防部在10月17号公布了重大人事消息啊。那当中就看到了中共中央军委的副主席，这个号称是中共的军方第3号人物啊，何卫东。另外，包括像是军委政治部政治工作部的前主任苗华，总共有9人，因为涉嫌严重职务犯罪，而且用这几个字啊，信仰坍塌、忠诚失节，所以给予开除党籍的处分。而在这之前呢，军委会啊也已经先针对几位这些军方将领呢给予开除军籍的处分，所以也就是我们所俗称知道的双开。台湾方面，国安局局长蔡明彦表示呢，中共32名现役上将当中有16位啊，从去年12月到现在为止呢都没有看到他们在公开场合出现，甚至有1半以上的人已经快要1年的时间没有公开露面，因此初步研判，在中共的军方人士正在进行的是一场大规模的调查以及清洗啊。不过，眼看四中全会马上就要开了，在这个前夕呢，现在开除了何卫东、苗华等人呢，而且是双开。是要让外界昭示什么呢？先请教林老师。这一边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去看到，现在感觉好像中共的一个人事有一个连根拔起啦，或者是很大的一个变化。但是这一些传闻或这些讯息，在去年其实就已经流传很多了。是，但是我们可以去看到在去年2会结束之后，何卫东他还亲自站出来说，接下来解放军要去这个打击虚假战力。那这个虚假战斗力、虚假战力是跟现在来看，是不是感觉很讽刺？所以其实今天我们可以去看到的，就是说这一些的一个贪腐，我个人会认为抓了这么多人，他讲的这一个贪腐的这些理由，贪腐是其次，最重要的是这些贪腐影响到了战力。让他的部队不能打仗，因为我们从整个那个反贪腐的所有的行动，我们从大规模开始，第一步是这是解放军的火箭军嘛。我们如果用时间轴来看，2022年8月那时候，还裴洛西来台啦，然后那时候不是一个很大的军演，打了飞弹吗？然后那一次飞弹之后，各位如果有一些印象的话，可以去看到火箭军感觉之后被很多的将领全部被调查，出了很多事，甚至是之前的这个国防部长什么李尚福啦、魏凤和，他们都火箭军这一系列出来的，这些人都出事了。我个人会认为最大的原因是，当时在裴洛西来台，中共打飞弹的时候，中央电视台其实原本是说打16发飞弹。然后呢，我们这边我们台湾这边我们国防部发布的消息说是11发，那日本那边说9发，那中间2发，因为第一个日本跟台湾是因为高雄的山挡住了雷达，所以看不到那2发。可是为什么我们11发，大陆说16发，5发跑哪去了？我个人会认为这5发有可能发射失败。如果是5发发射失败，那这个问题很大，16/5等于快1/3了嘛，说影响到战力，影响到它整体的战力。后来我们也看到有一些消息说，它可能这一个火箭推进器或者是火箭的里面有一些混杂的一些东西啦，或者是他们在这一个战力跟后勤的这一些补给上面，可能拿去倒卖啦。那这一边的话，我相信解放军一定有去看到俄乌战争的教训。俄罗斯为什么一开始没有办法一鼓作气打下这个基辅？很简单，打开弹药箱，打开这个油料，没有油料，没有弹药，没有这些油弹补的话，你所有的战车、所有的飞机全部都是废铁。对，这个是很现实的一件事。所以其实今天解放军他也会去注意到，或习近平也会去注意到，今天的内部这个贪腐如果影响到战力的话，那是不是他必须要去做一个很大的一个改革跟变化？那另外一点的话，我们也有一些观察，
是说这一次感觉都是过去的这个南京军区第1集团军、31集团军，对，说这个是不是跟这个习近平他自己的一个应该是他最熟悉的部队啊？怎么会把这些部队连根拔起？我个人会认为呢，就是说这一些倒不是说这个部队是他的，或者是跟他关系最好，是因为这些部队过去就赋予了攻台湾的任务，所以你如果要打台湾，对这个解放军来说绝对是首要任务嘛，跟任务有他的关。一个拳头部队，他的任务就要打台湾，对，所以他的一个备战理论上应该是要最齐全的，对。可是你备战最齐全，会不会也会是贪腐的重灾区？因为那个战力强，就必须要是随时 ready 好。对，随时要 ready 好，而且我要给你最好的东西嘛，那你才可以准备去上场啊。可是如果我给你的东西反而出现这些贪腐的状况，是不是反而这一些会被变成是你贪腐的重灾？所以我优先要去对你做一些处理。其实也是在跟军方表明一件事情啊，就是如果你敢在这个军备相关的一些项目上面上下其手的话，我就敢办你啊，即便你是第3号人物，对，对不对？就会变成说，今天我过去的话，我们讲中共会说一个叫7上8下，你跟年纪有关，但现在叫做能上能下。对，我可以提升你、提拔你，这一些将领很多都是习近平一手提拔上来的。但是我提拔上来了，你如果有一些内部的问题，那我一样可以去抓你。那当然有一些朋友可能会说，哎，这是不是跟什么政变啦，还是什么有关？我个人会认为这个倒是有一点过于。会声会影的消息啊，不过刚刚这个林老师特别提到说，像是何卫东哈，因为他的这个资历算是非常的完整啊，曾经担任过东部战区司令员、31集团军的参谋长，而且跟苗华都被认为是习近平亲信之一。好，但是你看他们的军媒怎么讲哈，就是中央军委机关报叫《解放军报》，在18号他们发了社论，表示说，何卫东、苗华等人的腐败问题是郭伯雄、徐才厚等人遗留的毒发酵变异。当前这个反腐败斗争是中共18大以来正风反腐的延续，因为目的是要重塑人民军队的深化。所以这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习近平他希望是要树立他的一个权威，就是说，即便是国王人马，如果你敢贪腐，我照样把你给拉下来哈。那怎么看这个中南海的权力的结构变化？其实当然，你说这一些人哈，他们每一个人一定会有个人的这样一个流露的这样一个变化。比如说今天谁跟谁起来的，或谁跟谁起来的，其实，在军队里面啊，特别像以这种像两岸之间有中华民族的这样一个共同的特性，其实会人治的角度会特别强。也就是今天你一定可能跟对了长官啊，跟对了哪个大哥，然后你后面就一路平步青云。同样的，大哥有什么，对不对？他也都会让底下的小弟雨露均沾。所以其实这很容易就在整个系统里面形成一个算是共犯结构。那当然，这次中国大陆他在这个军队里面进行了一系列贪腐，其实刚刚引诱那个兄讲到很重要一点，就是发现了这个武器装备有重大的这个问题。对于今天共军来讲，我这个人民纳那么多的税，然后这些民脂民膏投到这些军队里面去，而且像比如说今天那个引诱兄说，可能是那个当初裴洛西来演习的时候发生的事，其实更早一个事情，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俄乌冲突大概在那个2022年2月不就开打了嘛？其实这之中你西方一直传说中今天这个西方认为中国大陆移交了很多武器装备或者说我们给给俄罗斯，虽然说目前为止好像都看不到比较具体的证据，但是我们也不可否认，就是因为中国大陆有很多装备过去是跟俄罗斯买，所以他们在后勤上面来说是相通的。那后勤相通的话，他可能不见得真的是要直接那个提供给你这个战机或是火炮或者什么，他可能可以提供给你弹药啊，或甚至于这个那个多管火箭需要装的这个火箭啊等等火箭弹等等提供给你，但这些东西有很多可能就直接跟火箭军有关了。那这时候如果在俄乌战场上使用的时候发生了问题，这个时候俄国如果有这种不满意回馈的话，对于那个中国大陆来讲，怎么会这样？我们送去俄罗斯的这个东西出了这么多的问题，自然就需要去查嘛。再加上刚刚尹佑兄讲到这个2022年那个裴洛西演习的这个状况加总起来，让习近平发现今天这些那个真的是一连串的这样一个贪腐，其实对于解放军的现有这个战力，其实的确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今天我们面对解放军，看到他兵强马壮，觉得他作战上来讲甚至于在战术能力上或者说个人的这个战绩上来讲，现在感觉好像已经跟西方的差距，基本上来说已经完全没有了。但是真正打仗其实是完全是看你后勤，也就是说，今天能够持续作战那个话很重要，因为打台湾不可能是3天或5天或1周一定能够搞定的事，其实很难，因为台湾虽然说
说不可否认，两岸之间现在距离太近，然后以至于就是说共军攻台的节奏会很快，然后强度也会很高，但是也并不代表你可能3天到5天就能够搞定一切。这个时候你可能还是要经过一个长时间，甚至相当耗损它的这些所谓的这个火箭军或甚至于这些所谓的先进弹药。这个时候你现在光是比如说拿演习，或者说被俄罗斯这边来的这个不满意回馈就这么严重了。如果真的打上去，如果这时候你对台湾假设说你要打上1个月或者1个半月，你这时候所需要的这些火箭弹或是地对地弹道飞弹这个量，然后你去算上它的这个妥善率，或是真正能够成功发射出去的这个比例，发现没有办法，三亚两岸就把台湾给压制住。这个时候，因为今天其实两岸之间的一个状况就是，如果今天你开火了，那我也不客气，我也会开始做源头打击。那这个时候你后续的这个持续作战能否持续下去，问题就很大呀。夏伟雄，我请教一下，因为他特别透过军媒对这个具有权威性的军媒，然后特别点了2个人，郭伯雄、徐才厚，怎么解读？因为其实郭伯雄、徐才厚他们之前是国防部长嘛，而且他们相对来说他们是2炮部队的精锐人物等于说2炮就是现在的这个火箭军，等于这2个火箭军的头底下都有这么大的这样的贪腐行为，后面拉了那么大一串，这个势必是非常可怕的这样一个贪污的集体行为。这边我很快补充一下，郭伯雄、徐才厚他们过去就是副军委主席，所以他们是类似何卫东这个位阶的。那为什么这一次现在有这个军媒特别会讲？其实最主要就是抓人，现在就是3个理由嘛。第一个叫什么？他们叫作风问题，就可能你的这个师德问题。第二个就贪腐不用多说。第3个其实比较常说是团团伙伙。可是我要跟各位观众去做一个说明的，就是说团团伙伙跟过去什么林彪还是什么那种政变的团团伙伙不一样。是现在的团团伙伙是结党私营，是等于说我们今天抓的人里面有一个很重要，除了何卫东之外，就是苗华，因为苗华他是政治工作部，就过去的总政治部，等于说他是负责人的升迁的，所以今天的问题，或者是之前的徐才厚，他就是做这个总政治部的工作，所以今天的要抓很大一个原因是团团伙伙，不是说你们要叛变。我觉得个人认为叛变机会不大，他们反而是什么阴奉阳违，或者是说我听你的，可是私底下你跟我熟，所以我优先重用你，就是结党，就是结党，所以要整肃军心。今天的团团伙伙是针对这一块来做，倒不是说这些人是不是要叛变要打到北京来，这个是不太一样。所以其实你看4中全会的前夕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人事的大变革这个一个大消息。当然，现在对于中国大陆来讲的话，其实4中全会非常重要，尤其在中美竞争如此严峻的时间点下现在要审的是什么呢？第15个5年规划，也就是一般大家所知道的15-5中共中央的建议思路也逐渐的释出来，包括像是把握5+2的理念，明确一条主线，关注3个话题。5+2的5就是创新、协调、绿色、开放、共享5大发展理念。那刚刚讲说，一条主线呢，就是大型基础建设的投资，特别是雅鲁藏布江下游水电工程这个之前我们也曾经讨论过。那所以面对经济的部分特别对于中国大陆来讲，经济也是重中之重。所以王老师怎么看这个经济规划从14-5进展到15-5，尤其在中美竞争严峻的情况之下，这个经济蓝图的规划是如何？那个延续刚才2位老师讲第一个就是还是一个 GDP per capita 要往上走的一个路线可是目前中国的 private consumption 占 GDP 已经掉到40%左右，然后比它这个 infrastructure investment 还就差不多，可能还低一点。那这个是远远低于当初进入 WTO 的时候 private consumption 还有占到60%以上。所以当然就15-5提到所谓的大基建，坦白讲，更重要的是所谓的内需它真的应该要创造一个大循环。就陈文您刚才讲的。就是美中这个博弈之中有一个很关键的事情，就是说中国它占了全世界超过1半的产能，而美国占了全世界超过1半的铸币权。是。那现在美国要用智慧工厂拉回到美国做制造，最终它会再把它的产品卖到全世界，跟中国的制造做一个竞争。所以坦白讲，中国它该做的事情就是必须要把自己的内需做起来。那坦白讲，就是说中国因为担心的是有钱怕作怪，可是事实上，中国的弱一直就是穷，美国的强一直就是因为富，所以应该是要把从一个富国强兵的政策转成一个人富钱花的政策。你为了要货上其流，你必须要人尽其才，让人有钱，然后物尽其用。你的产品不是往外销，而是把自己在本国消费下。所以我们看到目前一个状况就是说，中国通缩会一直下去，因为你的工厂停掉。
那你为了要卖到美国去，你只能持续压迫你的本国的供应链，那最后的结果让通缩更严重。我也看到中国大陆的内需市场，您刚刚特别提到，就是说怎么样去刺激消费哈。最近这个是内卷的非常的严重哈，包括咖啡也降价的非常的快，还有包括像电动车哈，看到报道上面是讲说台币换算的话，30万一辆就可以买得到这个一些品牌的电动车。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回到节目，刚才我们特别谈到了中共军方的重要的异动哈，在武器方面呢，现在最重要的进展呢，就是最近大家看到即将成军的福建舰。那根据央视新闻的最新报道呢，说这个歼15T、歼35，还有空警600 3种这个舰载机呢，已经在福建舰上成功的完成了弹射起飞，还有着舰的训练了，显示出的是福建舰已经具备电磁弹射还有回收的能力，已经达到服役可以需要的条件。福建舰未来预计呢会和山东舰共同部署在海南岛，要强化中方在南海这边的战略投射能力。另外也看到了中国大陆的军事专家张军社，他强调，他认为其实现在的航母还不够，因为他认为呢中方至少需要6艘航母才能够确保呢2到3艘随时维持战备状态，因为航母你知道美方也是如此哈，333的一个原则。好，所以这个现在看到是福建舰。那么特别已经完成了相关的3种舰载机的这些起降的训练哈。那也提到了，因为最近大家在想着说，中美两军的这种，我们讲说不是只单看武器啊，还要看整个他们的战略跟他们现在光是在武器上面。我特别想问的一件事情，林老师，歼35啊，因为看到报道上面是说。据称啦，3天就可以制造出一架。然后呢，中方你觉得现在要达成他们的6航母的这样的一个战略目标，这个计划哈，大概会需要多少时间呢？第一个我们要先想的是，它为什么需要6艘？那6艘的话，我们先说它可能在这个大连啊，在这北部这个战区有1艘，好，南部这个我们讲在这一个南海这边也有1艘。然后的话呢，今天在外海，它可能有1艘要长期在外面巡弋，可能也会需要1艘。然后再来呢，你平常要入港要去大修，要有1艘要在维修，然后再来有一个可能是训练，然后再一个再做一个准备，或者另外1艘也在外海，所以其实它基本上要去达成战力，一般来说你至少要到5到6艘航空母舰。是。那今天的5到6艘的话，我们其实可以看到，目前我们接下来算是现在录影时间，我们2025年算是已经下半年10月要结束了嘛，所以然后现在应该快要有3艘的战力了。所以基本上，我个人会认为，应该还要在个3年到4年的时间，它才可以去达成到5艘到6艘的一个战力。可是今天要去想的是，当我第6艘出来的时候，第1艘辽宁是不是已经可能就已经不是那么在第一线了？所以我个人会认为，辽宁号它会走向的是担任训练舰的一个工作。所以其实这个是它目前的我们常说6艘航舰的一个战力的一个规划。那另外一个我们要看的是说，刚刚有说对这个南海局势可能会有一些影响嘛？福建舰最近来看福建舰现在的一个，与其说最近是在剑指台海，可是我们有时候要去想的是，打台湾或台海战争需要这么多航空母舰吗？可能有一点这个杀鸡用牛刀，或者用不太到嘛。所以其实今天为什么要5到6艘？除了台海之外，它更重要一点是要往南海，甚至是未来的太平洋这一边去发展。那这里的话，今天如果还有5到6艘，就不会是只有在南海局势造成变化。因为其实我们也要去看的是，今天我个人会认为啊，南海只是它小试身手走出去的第一步。因为你如果只在南海的话，你要想的是南海周边的一些可能对中国来讲，它的一个假想敌啊，菲律宾啦、越南啦或其他这些国家，会需要用到航空母舰吗？这一块是他必须会去重新思考的。所以其实他今天有了航空母舰，他会的一个战略目标就不会是只有在南海这个地方，他还要在这走的更远。那另外的话我们另外一点要去想的就是说，今天的航空母舰，我们大家比较关注的是航空母舰这一艘船。可是要去达成战力，第一个就是舰载机，没有错，歼15T 啦，歼35啦，空警600啦，逐渐都出来了。可是另外一个就是你后面的补给，你的这一个他们说的是补给舰，大型补给舰有没有办法跟着航空母舰一起出去？
同时另外一个就是你的航空母舰旁边的护卫的一个舰队，整个战斗群，整个战斗群。对，因为这一切就是一个我们要去观察的，因为我们看在6月的时候，它不是这个双航舰战斗群出去了那个第一岛链吗？到了这个甚至到西太平洋，出西太平洋，说突穿了第一岛链，突穿第一岛链，在太平洋有一个大军演嘛。是，可是这个军演其实我个人会认为是现在解放军还在实验一个航空母舰的战术战法，也测试自己的能力。有一点是摸着石头过河，因为一般来讲的话，过去可能是俄罗斯这个滑跳起降的这一种飞行的模式，它要走的是俄罗斯路线。但是它现在福建舰如果它是用弹射，它可不可以把它的作战模式改回到美国的 style、美国的战略？那今天它同时有俄罗斯的这种作战模式跟美国的作战模式，它这个十字路口要如何去调配？对，我会认为未来的话，可能福建舰它才会是一个走向我们讲决定版的航空母舰，因为这个滑跳的它毕竟只是一个过渡，所以其实我会认为具体来讲，可能接下来在这个3到4年之间，数量冲起来没有问题，但是要彻底的一个形成战力，形成像美国这样的护卫舰啦，以及它的一个后勤保障能力，或者是在这个作战的模式上面，可能还会需要一些时间。对，而且成军下水之后，你要不断的透过演练啊，就像我们现在所提到说，福建舰他们已经在进行相关的演练了。而且你真的是可以想象，那个我记得前一阵子不是美国特别拉了到2个双航母的这个战斗群到中东去压阵嘛哈，所以双航母战斗群它是有一个战略上的必要的哈。好，除了加速福建舰成军之外，另外一方面也看到中方也在出手打击美军航母。特别在维修上的量能，怎么说？南韩10大财团之一啊，主要他们的业务是造船与军工的韩华集团。韩华集团在全球算很有名的，有5家美国子公司呢，最近遭到了中方的制裁，理由是什么呢？是支持美国政府对中国海事、物流跟造船业展开了301调查，并且采取措施。在这之前，其实韩华集团8月份才宣布啊，在美国的费城造船厂要投资50亿美元，支持川普的让美国造船再次伟大这个计划。那因为呢，目前美国的本土造船在全球市场的占比啊，真的非常低，不到1%。这个海军力量跟航运体系大量的依赖日本跟南韩，因为日本、南韩加起来全球占比有30%啊，这个造船产能也不容小觑。而美方呢，近期呢就试图通过向中国大陆制造的船舶来加收这个入港费呢，来企图把全球造船的订单导向日韩，来削弱中国大陆造船业的国际竞争力。现在看到这个中方也不是吃素的，所以呢就干脆出手制裁。而且你会发现，最近中国大陆他们几乎是比照办理。美国常被管辖，我也常被管辖。美国呢，你就是封锁，我也封锁，哈，所以双方都在下毒手，哈。这场航运生死斗怎么看？第一个就是说，中国、韩国、日本占全世界这个 production shipping 大概是90%嘛，哈。那韩国大概是中国的 capacity 大概1半多一点嘛，哈。那美国当然就是说，只剩下5个 active 这个 shipyards 可以做这个海军相关的，是可能15个可能是比较大型舰嘛哈。但是台湾是比较可惜哈，就台积电到美国，让这个美国的 American Semiconductor Great Again， 可不像是韩国，到美国 American Shipping Great Again 就把汇率就从28降到15%嘛哈。那当然就是说这个大国的外交是很精准哦，基本上是个食人牙慧的东西，因为韩华的5家美国的子公司也好。跟中国根本就没有 trade relationship， 所以在这个中美的 great decoupling 以后也不可能，所以基本上是这个是一个很精准的一个打击哈。那当然，美国在韩国的这个帮忙下，可能就很快可以变全球第4名，就超越菲律宾哈。那至于美中之间的航运的问题的话，就以前是直接走太平洋，将来就是绕着走太平洋，但最终有可能就是从太平洋变大西洋，所以对整个 Indo-Pacific 来讲，最终不一定是一件好的事情，就是了。对，所以现在韩国摆明现在就是像您刚刚提到说，没有所谓的这个 decoupling 的问题哈，它摆明就是变成未来的美国造船的，好听一点讲是 partner 哈，但是呢，直接就是美国叫你帮忙做商船也好，特别是军舰也好哈，就是由
韩国这边来负责，包括日本也是。好，那韩华集团呢，当然面对这个中方制裁呢，它还是必须要摆出一个态度啊，所以它也提出了一个反制作为啊，就是最近他们打算向菲律宾出售一款新型的反舰弹道飞弹，叫 CTM-ASBM 啊，这个打击范围呢可以达到160公里，并且呢要配备整合式的巡标器啊，可以精准瞄准海上所有的舰艇跟船只。研发预计会在2028年完成。那么这个刚刚提到的这个弹道飞弹呢，反舰飞弹哈，跟韩华的 K239叫天凌啊多管火箭发射系统配套使用。哇，这个孝伟兄是专业，来带我们了解一下这个武器。这个东西其实是韩国韩华集团蛮新研发的一款武器系统啊。那它的这个武器系统，其实也就是说，这整个系统来说，它其实有点像是美国的 HIMARS 系统。也就是说，其实美国因为自己本身 HIMARS 的这个系统产能也有限，而且现在要买的国家非常多，所以其实韩华某种程度来讲，它这个情况呢，它这款这个 CTM-ASBM 的这样一个飞弹，就有点像是这个这个武器系统上面的 K9的弹道飞弹版。什么叫 K9 弹道飞弹版呢？就是说，你看到现在韩国武器出口大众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 K9 自走炮，它其实就是15公里的这个自走炮那个某种程度来说，就是美军的 M16拐的这个自走炮的这个韩国版。因为韩国当初在研发这个武器的时候，大量的从原本的美国的 M109自走炮中去获得的一些相关的概念去做这个东西，而且韩国可以把它做的价钱更便宜，然后售后服务更好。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有很多国家愿意买韩国的 K9 自走炮。那这个CTM-ASBM 的这个概念也是相同的，它其实本身就是把过去跟美国的 HIMARS 多管火箭发射器里面整合一个叫 ATACMS， 还有现在更新研发的叫Strike 那个 Strike Missile， 也就是 Strike Precise Strike Missile 精准打击飞弹。然后这个东西呢，它本身也是可以利用我们刚刚讲到原本 HIMARS 火箭弹的那个发射器发射的。那这个时候韩华就锁定这2种武器，它都进行开发，它希望能够在2028年前把这2款飞机这2款那个火箭其实它说是火箭，其实它本身是这种弹道飞弹。第一个，它 ATACMS 就是炮兵那个火箭，但它其实射程已经到300公里了。那另外像那个精准打击飞弹，它射程更长，600多。等于说我今天菲律宾想要获得这种美国的这个精准导引武器呢，像这个不管是 HIMARS 跟 HIMARS 搭配这2款飞弹的话，但是第一，美国的产能可能来不及。第一，因为美国已经答应了很多国家了嘛，对。第二，美国货比较贵，像比如说之前美国说要同意菲律宾购买这个18还20架的 F-16 Block 70，但对不起菲律宾这个国家你知道软囊羞涩美国说我可以卖给你，但对不起我拿不出银子来把它那个真的买回去，结果他们选择了这个韩国的那个就是 T50、F50的这个战机，所以你就可以看到，对于菲律宾来讲，他现在是面对中国大陆的在南海的这样一个军事威胁来说，他又希望能够快速获得能够跟中国大陆相抗衡的武器，又希望价格又要便宜。所以这个时候，韩华推出了这2款的这个那个精准导引飞弹，因为它其实也是依照美国这个 ATACMS 跟那个精准打击飞弹，做出了一系列的这样一个类似的这样一个炮兵飞弹。那这个飞弹可以让那个菲律宾拿去以后，短期之内具有大量可以嚇阻解放军海军在菲律宾近海或者是菲律宾所宣称的他拥有这些南海的这些岛礁中这个部分呢，他希望能够借此嚇阻到中国那个解放军海军力量。而且从这个菲律宾所现有的预算来讲的话，这韩国货当然比美国货便宜很多，对，是他负担得起的，这个是重点。对，所以韩华这次的这样一个动作，摆明就是针对着中国大陆的制裁而来。可是我要问的是说，后续效果是如何？来简单帮我们补充一下。这边的话，其实后续的效果会如何？我们其实要看的是说，你有了这些武器，可你的系统能不能跟得上？这个其实是刚刚其实我们在谈的，不管是解放军也好，美军也好，重点是你的系统。所以其实对于菲律宾来讲的话，你买了这些武器，但是你怎么用？而且说实在，现在在南海的一个冲突，对于菲律宾来讲的话，它不是只有在这个实际的开战，它很多是我们讲的灰色地带。所以其实它现在要把这武器拿来提升它的一个火炮这一块吗？还是把这些船把这些经费买更多的船？因为我们看到之前的话，南海不是这一个跟中国有很多的海上的一些交错吗？那边没有开火。所以其实，与其把这个钱放在这个提升它的这个火力，我个人会认为它现在比较多的可能是载台这一边要去把它提升起来。那另外一个，我们也看到，过去菲律宾不是没有钱，它也不是没有武器，可那武器放在那边久了就生锈，久了就保养没有跟上。
这一块也会是去阻止他的一个作战的效率的一个原因，甚至是我们在看他之前在这个冲撞的一些就画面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菲律宾的这些他们所谓的海警或海巡的这些船只，它的一些装备相对来说是有一点简陋，或许船体是日本还是什么很好，可是它上面的一些冷气啦或者是发电机啦，它上面的护卫是有限的，所以可能在这个水柱冲击上面，可能就会很快的有一些问题了。了解。所以其实这一些都会去影响到他的战力。好，这个讲到武器不能用，等一下我们就回来聊一下，是说川普说要给乌克兰战斧飞弹，现在又改口了，马上回来。